姐妹们，让宝宝自己吃饭真的很简单，不用去买一堆花里胡哨的餐具，尤其是不要选这种很高的碗，因为宝宝刚开始的时候他身高没有那么高，他坐在餐椅上的话，他是看不到碗里的食物的，都看不到食物，那他怎么能对食物有兴趣，然后自己去吃呢？就选一个这种普普通通长口的盘子就完全够使了。刚端的饭本来就是热的，你给它放在这个圆盘里面，它长口的嘛，很大，凉的也比较快一点，而且它这个边上都是有这种挡头的，这样的话，宝宝用勺子盛饭，它这个边的挡头会给它挡一下，它的饭可以到它的勺子上，这样的话，它一勺两勺能蒯到饭了，能放到嘴里了，能增加它自信心。你说这个块没有挡头的话，一勺两勺都蒯出去了，那它一下两下蒯不上饭来，它慢慢就不想蒯了。因为小孩的吧，就是急头白脸的，就是他能办到的事儿，他就会喜欢办，办不到的事儿一回两回他就懒气了，哎就全扔了。这个很多宝妈应该有体会，所以说只要选对就可以了。而且这个盘子是可以从它刚开始吃辅食，哎，粥、米饭也好，面条也好，然后包括馒头也好，菜也好，都可以去吃它去吃，可以从它刚开始吃辅食一直用到很大。现在我们2岁了，还在使这个餐盘，就已经使得很顺手了。勺子的话，我们一开始使的是这种勺子，因为这种的话，小朋友就是崴的时候，这样拿着勺子去崴，它蒯这个边蒯上来，荡在这个勺上，然后它怎么去吃？因为它这两边是没有弧度的，能看到吗？怎么去吃这个东西是可以吃到嘴里的。你看有的那种勺子，它这两边都有弧度，它还得找角度才能塞嘴里去。所以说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是使这种勺子使的会更顺手一些。然后等它再大一点了啊，1岁半2岁了，这种勺子不使的话，就随便给它找一个钢勺。所以说就这一个盘子加这一个勺子，真的足够使了。